秦守财，瞧你教的好女婿，把他拖进玉米地，还要强暴他。要不是我拼死不从，老娘的清白就没了。什么？傻柱，你怎么能干出这种畜生事？爸，不是我。别叫我爸，我没你这样丢人的女婿。不是这样的，我一直都在地里干活。傻柱，你这个王八蛋，你让我怎么在村子里做人啊？老婆，你听我说，不是我，是姐夫。傻柱，你够了！我说你上个厕所老半天，原来是干这事去了，丢人呢！姐夫徐大茂打着酒嗝，披着衣服，看到地里穿着背心的傻柱在汗流浃背的割玉米。这个傻柱给老丈人干个活这么卖力，真是个大傻子。姐夫，你来了。对，厉害啊，傻柱，干这么多了。应该的，姐夫来了我就更轻松了。傻柱，我去尿个尿，一会回来帮你啊。好的，姐夫。抓流氓，抓流氓！姐夫，你怎么半天才回来？遇到点事，你帮我挡一下。挡什么？过去吧你。寡妇金莲跟几个乡亲匆匆赶到。寡妇看到傻柱身上的衣服，就是他，就是这家伙把我拖到玉米地，想要欺负我。乡亲上前对着地上的傻柱拳打脚踢，有人将他翻转过来，认出了傻柱。傻柱，怎么是你？好你个傻柱，平时看着老实巴交，居然缠我身子，丢人啊！打死你个臭流氓！不是我，还狡辩！就你这身衣服，我看得清清楚楚，不会有错。乡亲拳打脚踢，秦家人很乱。别打了，怎么回事？秦守财，瞧你教的好女婿，把他拖进玉米地，还要强暴他。要不是我拼死不从，老娘的清白就没了。什么？傻柱，你怎么能干出这种畜生事？爸，不是我。别叫我爸，我没你这样丢人的女婿。不是这样的，我一直都在地里干活。傻柱，你这个王八蛋，你让我怎么在村子里做人啊？老婆，你听我说，不是我，是姐夫。傻柱，你够了！我说你上个厕所老半天，原来是干这事去了，丢人呢！姐夫你，妈的，敢欺负我姐！来人啊，给我打！几人一拥而上，别打，别打！爸，看在你生病住院，我端屎端尿伺候你的份上，救救我！滚！妈，看在我忙里忙外当牛做马的份上，救救我！呸！谁是你妈？老婆，你相信我，我绝对不会干出这种事。滚！你做出这种恶心事，我要跟你离婚。打死这个臭流氓！让我来！傻柱，赶紧去做饭。傻柱，去把地里的玉米收了。你干活臭死了，滚地上睡去。原来我一辈子贴心贴肺，任劳任怨，在你们眼里却根本不是家人啊！不对，傻柱好像不行了。傻柱睁开眼睛，发现是在秦家。我重生了。傻柱惊讶地打量着秦家的布置，以及旁边正在吃饭喝酒的秦家人。傻柱，时间不早了，你先去收玉米。我这是回到了上一辈子被撵去割玉米的时候，老天给我重活一次的机会，我绝对不能在窝囊受罪了。傻柱，你先去，我陪爸喝完这点酒，一会儿也去帮你。让我来。喝你大爷！傻柱，你发什么疯？妈，傻柱估计是看我陪爸喝酒，心里有气。爸，这样我们晚上喝，我现在陪傻柱去地里干活。不用，大茂，你安心坐着喝酒。对，傻柱，你好意思跟你姐夫比？你姐夫在市里做工程的，一天挣多少钱？你呢？吃我的住我的，除了有这把子力气，你还有什么？傻柱，当初要不是看在你踏实肯干、人又老实的份上，我能让你娶小茹。爸，你们别说傻柱了，都是我不好。徐大茂，你少他妈的装好人！哎，傻柱，我在帮你说话呢，你怎么像疯狗一样逮着人乱咬呢？就你小子最坏！傻柱，怎么跟你姐夫说话的？小茹，你怎么管教的你老公？傻柱，你扯人家姐夫干嘛？我就问你到底去不去收玉米？谁爱去谁去，反正我不去。你要是敢不去，我们就离婚。老婆，你相信我，我绝对不会干出这种事。滚！你做出这种恶心事，我要跟你离婚。好啊，离就离。怎么会这样？每一次我说离婚，傻柱都会主动认错，甚至跪下来求我。这回是怎么了？你疯了？不，我是突然间想通了。你在说什么胡话？跟你们说，你们也不会明白。这个家我是待够了，离了吧。好你个傻柱，长出息了！谁不离谁是王八蛋。你当初是一穷二白来的李家，现在想要离婚也可以净身出户。好，傻猪小妹，婚姻大事不是儿戏，你们可一定要想好了。大姐不用说了，我决心已定。我也早想离了。妻子回房，拿出2张早已准备好的离婚协议书，拍在桌子上。来，傻柱，你要是个男人，你就签字。好啊，这离婚协议书一直都备着呢。看来你是早想跟我离婚了。我如花似玉的大美女，嫁了你这么一个窝囊废，没钱没势，这日子早就过够了。傻柱拿起笔来，在离婚协议书上签了。不行，要是让这小子走了，以后这家子的一堆烂事不就都轮到我了？傻柱都是一家人，何必闹得这么绝？你去给小茹还有爸妈道个歉，这件事就算过去了。瞧瞧看看你姐夫多懂事，人比人得死，货比货得扔。傻柱快去道歉！岳父岳母傲慢地抱起双手，冷笑着等待傻柱服软。
果然是虚张声势，姐夫一给台阶，他就不敢冒头。傻柱猛然挥手，一拳打在了姐夫脸上。众人皆惊，岳母和妻子连忙扶住倒地的姐夫。傻柱中邪了，敢打你姐夫？傻柱，你吃错药了，打的就是你个偷奸耍滑的白眼。傻柱又是一拳打在姐夫脸上。你敢打我，信不信我报警把你抓进去？抓我？徐大茂，别以为你干的那些混账事我不知道，真把我惹急了，到时候看到底是谁先进去。徐大茂跑，傻柱追着徐大茂打。上次我偷看小姨子洗澡后被他知道了，难怪一直针对我。傻柱，你疯了？你姐夫到底怎么你了？这个时间点，徐大茂抢了广的事还没发生吗？不过这家伙肯定一屁股烂事。徐大茂，要我说吗？不，傻柱，我们坐下来好好聊聊。聊你妈！以后别落在我手里，见你一次打你一次。说完，傻柱拿起离婚协议书，刷刷签了字，将协议书扔给妻子后，傻柱说道：“1个月离婚冷静期后，咱们民政局见。”傻柱，你行，你要是有骨气，就永远别回来求我。然而傻柱理都没理，摔门而去。离开这一家子，必须得想办法赚钱才行，不然迟早得饿死。但我身上一分本钱没有，怎么把他给忘了？哟，稀客啊，800年没见一回，今天怎么冒出来了？怎么，我不能来找你？你就不怕你家那位吃醋？我可是他的情敌，当初还给你写过情书呢。多少年前的事？你那会儿上了大学，我辍学务农，哪里配得上你？懒得理你，找我干嘛？老同学，我这次糟了呢，想来想去，只有你能帮我。有话就说，有屁就放。借点钱。借多少？傻柱竖起了3根手指来。3万。不是。30万。不行，我可没这么多钱，也不想当冤大头，帮你养媳妇。跟他没关系，是我跟你借的，300就行。300。就300。就借300，你至于跟我这么大喘气吗？1000块拿去。谢谢老同学，我尽快还你。等等，你借钱干嘛去？我想去集市上摆一个炒饭摊子，缺点启动资金。傻柱啊傻柱，你祖上可出过御厨，家里一直都是做大师傅的，你这手艺去炒饭白瞎了。我就要脚踏实地，一步一步做起。行，等你开张了，我要当第一个顾客，看看你厨艺下降了没。吃，你就是个吃货，有那时间找个男朋友吧。你给我滚！都快30的人了，还不结婚？要你管！王小娥看着傻柱走远后，心想：这死脑筋不是一直守着他媳妇一家吗？怎么想着出来挣钱了？傻柱前脚走，后脚王小娥父亲王书记就走了进来。笑什么呢？嘴都歪了。爸，你怎么来了？被人看到了，大家又得说我工作靠你给的了。我就路过，告诉你一声，今晚市里的领导要过来视察，我得去陪同，今晚就不回家吃饭了。知道了，王书记。刚才那个年轻人怎么看着那么眼熟呢？我以前见过。爸，你又来了，我身边是个人，你都打听。你要是给我找个女婿回来，我就不管你。我就不结婚，气死你！傻柱这个混蛋到底要干什么？瞧他那样，真以为老秦家离了他不行。爸妈，你们也别生气，傻柱可能是受了什么刺激，等他冷静下来就会回来的。他一个上门女婿，这些不都是他该干的吗？怎么让他干点活还有脾气了？小茹，等他回来，你可得好好管教管教。对，再不管教，以后都要骑到我们头上拉屎拉尿了。爸妈，你放心吧，等他回来了，我连床都不让他上。爸妈，那小子走的时候啥也没带，兜里半个钢镚都没有，嘴再硬，肚子总要吃饭吧？过不了2天，他就会回来，像狗一样跪下，求你们收留。对，这回可不能轻易饶了他，不让他脱层皮，他就长不了记性的。傻柱这个狗东西，玉米马上要收了，这个时候撂挑子。爸，要不然我去。你身上还有伤呢，哪能让你下地？对，都别干，等傻柱回来了，让他一个人加倍干。爸妈放心，等他回来，我让他就算是不吃不喝不睡觉，也得先把咱家玉米收完。这才对嘛，傻柱就是个贱蹄子，就得多敲打。行了，好一顿饭吃成这样，那个谁把桌子收拾一下。众人面面相觑，意识到了傻柱不在，没人收拾。岳父特别尴尬，咳嗽了几声。爸，出去抽一根，好尝一下你的好烟。你肺病刚好呢，又想住院了。岳父和姐夫逃跑一样离开了房间，去了院子里。这2个家伙跑得倒挺快，一干活就开溜。小茹，你去把桌子收拾一下，把碗给洗了。妈，这么多人，凭什么让我洗啊？你姐姐、姐夫是家里的客人，你爸和我年纪都大了，身体也不好，你不洗谁洗？我都多少年没干家务了，不会就学。我是你妈，不是老妈子。你看你没上班，又不干活，年纪轻轻的，怎么这么好逸恶劳呢？不都因为有傻柱吗？秦如突然愣住了。好了，别说了，大家一起收拾吧。大姐过来帮忙收拾碗筷，结果手滑摔碎了2个盘子。行了，你在城里办公楼上班，天天敲电脑，哪里会搞这个？还是让你妹来弄吧。妈，凭什么呀？傻猪疯了，你翅膀也硬了，敢跟我顶嘴了？我没有。你问我凭什么？就凭你姐读过大学，凭你姐能挣钱，找的老公也有本事。妈，还有就是因为你没有管教住自己男人，才弄成这样的。这一堆烂摊子，你不收拾，谁来收拾？秦如被训斥得无言以对，收拾桌子，来到厨房洗碗，满手油污，一脸恶心。傻柱，都怪你，等你回来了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小茹，你也别怪妈，她就是因为太闹心了，生了气，说话没重没轻。姐，我不怪妈，就恨傻柱好好的，突然发疯了。傻柱，哎，他可能是太累了，累就能乱发疯，给我丢人现眼。你不要管我们，日子是你自己过的，你得心疼你男人。姐，我这么漂亮一大闺女，能嫁给他，是他傻柱3生修的福气。好多人说我这相貌，
随随便便嫁个有钱有势的，有钱有势也未必幸福。姐，你说这个干嘛？姐夫怎么了吗？不是，排水堵住了，你把厨余直接放洗手盆里了。好像是，我不知道。快关水龙头，水龙头关不了了。总开关呢？在哪里？我不知道啊。小茹，你在搞什么？我不知道。妈，你知道水管总开关在哪里不？水龙头坏了。我怎么知道？老头子，你知道水管的总开关在哪里不？你问我，问傻柱去。傻柱，我还不信了，没他就停不了这个水，是不是这个？岳母拧开阀门，管道直接破裂，污水喷溅一脸。爸妈，我城里还有工作，先回去了。说罢，徐大茂带着秦兵一溜烟的跑了，只留下院子里的岳父、岳母和秦如傻眼。集市上，傻柱在摊子前炒饭，王小娥表弟在旁边配菜。你表姐不是说要招我生意吗？这都开张了，人呢？表姐让我跟你打杂，她开完会就来。小娥表弟话音未落，一个顾客就端着炒饭，气势汹汹地走上前来。炒饭谁做的？这是我们家的呀。到底谁做的？谁做的炒饭？我啊，怎么了？你做的，你尝过吗？你尝过你们家的炒饭吗？尝过啊。你尝过，那你知道你们家的炒饭有多好吃吗？啊！给我再来2盒，我要打包回去，给我老婆也尝尝。这么好吃吗？我尝尝。太好吃了，再给我来3盒。真的这么好吃吗？给你尝一口。顾客饼吃了一口。太太太好吃了，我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炒饭。老板，给我炒10盒，我要让我们全家老小都尝尝这人间美味。不行，没看这么多人排队吗？一人仅限2盒啊！想多买去后面排队去。对，去排队。众人纷纷叫嚷，热闹得很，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！傻柱旁边收钱的盒子不断有钞票进来，都快塞不下了。记者来了，炒饭王，炒饭王。饭桌上几碟绿油油、黑乎乎的青菜，岳父、岳母脸色难看。秦如又端了一碟菜上来，岳父将筷子拍在桌上，太难吃了。好了，小茹已经够努力了，你就别挑了。对不起。都几天了，傻柱那废物怎么还不回来？你不是说他过不了2天就会回来吗？我没给你打电话吗？没有。吃的倒是能凑合，关键是咱家的玉米再不收就要烂在地里了。这个该死的傻猪，难不成真死在路边了？你干啥去？出去吃。岳父来到镇上市集，还是愤愤不平。傻猪这个王八蛋，要是耽误了地里的农活，让我的玉米烂在地里了，我饶不了他。快，赶紧去晚了，炒饭王又要收摊了。什么炒饭王？就是最近这些天在市集摆地摊卖炒饭的炒饭王啊，他那手艺人间美味，一碗炒饭能有多好吃？电视台都报道过呢。别拦着我，去晚了可就没分了。眼看着路人匆匆离开，岳父也跟着来到了市集，只瞧见摊位前人山人海，里3层外3层都是人头，根本看不到里面。这么多人，一天得赚多少啊？至少能赚1、2千吧。不能吧，这么一个炒饭摊子能赚1、2千？1、2千，哼，那是少的。看到这里排队不？1天5000打底，这么赚啊？炒饭王也才是这几天刚开张，等名声传出去了，还会有更多的人来，那才叫赚钱呢。这么厉害？傻猪，真香！咦，有人叫我？傻猪哥。周围人群太吵，声音被埋没，人群还把摊位挡住。岳父只看到一堆人头，只有往里挤去。你挤什么挤？有没有素质？好好排队。大家都在排队，你一个死老头往里挤什么？不是，那个炒饭王是我女婿。笑死了，你刚才都不知道炒饭王，现在张口就胡来。炒饭王要是你女婿，那世界首富就是我儿子。对呀，是不是看人家赚得多，就想临时当个老丈人了？我说的是真的，真是我女婿，我都看见了。真是你女婿就回家吃去。对，天王老子来了，也得好好排队。我跟你们说不着，傻住。只见岳父一边喊一边往里面挤，周围的人顿时不乐意了。干嘛啊？挤什么挤？没素质。岳父终于挤进内层，从背后看到了炒饭摊子的厨师。真是他！你个白眼狼！岳父抓着厨师的衣服，将他扯过来。看到的人并不是傻猪，而是一个陌生人。大伯，你找谁？啊，你不是？对不起，我认错人了。回来排队吧，老头。对，插什么队？没素质。大伯，你是不是低血糖，饿出幻觉了？对，我低血糖了。那先给你一份，谢谢。岳父接过盒饭，准备离开，却被拉住。一盒炒饭10块钱。好。一个小货车旁边，穿着厨师服的傻柱搬了几个筐子下来，拿着本子盘点。傻柱，你别着急，我表弟帮你看着摊子呢，喝口水。小娥，还得是老同学给力，要是没你把这些食材原料送过来，我就要收摊了。我这不是怕我那1000块还不上吗？你着急用吗？我现在怀疑。要不叫你傻柱呢？没看到我在跟你开玩笑？傻子能弄出这阵仗？岳父端着盒饭一路走来，却在小货车的另外一边，在几个蹲着的人边上找地方蹲下。什么破炒饭？这么多人，连个坐的地方都没有。傻柱，瞧你这一身埋汰的，你这地摊虽然能赚钱，但也太辛苦了。辛苦不怕，能赚钱就行。
你这一天到晚连喘口气的功夫都没有，这样下去身体会受不了的。不着急，等我挣完第一桶金，再想想别的赚钱法子。这才对嘛，赚钱重要，但不能拿健康换，不然有你后悔的一天。嘿，你干嘛这么关心我啊？你这死傻猪，关心你还错了。不对，你是不是喜欢我？喜欢你个大头鬼！你个死傻猪，干你的活去吧，最好累死你！傻猪笑着把水放下，然后搬着食材走向了炒饭摊子那边去。这个死人，气死我了！有这么好吃吗？你就吃吧，一吃一个不吱声，人间美味。一盒炒饭而已，能有多好吃？岳父将饭盒打开，掰开一次性筷子，开始吃饭。他往嘴里扒饭，吃了2口，一脸震惊。好吃吧？这不是傻猪的手艺吗？尝着嘴里的滋味，岳父一脸不可思议地站了起来，转身便朝着地摊那边跑去。嘿，你个老东西，前面装病混了一顿，现在还来？滚滚滚，去后面排队！滚滚滚！一片骂声中，岳父看到了炒饭摊子面前，就只有一个厨师在忙碌。难道真不是？可我不会尝错啊！傻猪满头大汗地搬了东西回来。刚才那边怎么那么吵？好像是有个老头插队吧，没注意。插队，好没有素质啊！确实。说罢，傻猪拿起一小筐东西，便准备离开。我给你拿吧，瞧把你累的。正好我去上个厕所，可把我憋坏了。憋死你最好。岳父将吃完的盒饭扔进了垃圾桶，一边摇头一边喃喃自语道：“我真是饿昏头了，怎么会觉得傻猪这么个废物能是炒饭王呢？”傻猪从厕所出来，将兜里的矿泉水放在台面上，看着镜子里蓬头垢面的自己。傻猪看着镜子里邋里邋遢的自己，脱下厨师服，洗了一把脸，又把胳膊洗了，最后拿起旁边的矿泉水瓶一饮而尽。这一幕正好被进厕所的岳父看到，以为他在接厕所的水。好你个傻猪，居然在这里！是你？你几天没回去，我以为你在外面混得多好呢。然后呢？原来在这里喝厕所的水，是不是晚上也睡厕所里，然后在市场的垃圾堆里翻吃的？呵呵，你还笑？你这混的都跟乞丐一样了，还不回去？回去？对，回去。地里的玉米再不收都要烂了。岳父上前一把抓住傻猪，走！滚你妈的蛋！你说什么？你居然敢骂我？骂你又咋了？你这个不孝的畜生！离了！你都混成这样了，还在这里嘴硬，真晦气！好，我倒要看你能在这破厕所里挺到什么时候。跟你没关系。哼，有本事你就别回秦家，死外面了也别叫我老秦家去给你这不孝女婿收尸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！啊，看在你生病住院，我端屎端尿伺候你的份上，救救我！滚！好，你死了也别连累我。岳父气冲冲地离开厕所，朝着外面走去。傻猪则是拿着厨师服走了出来，而这一幕落到了不远处的王小娥眼中。傻猪走了过去，我刚才看到你老丈人怒气冲冲地走了，怎么吵架了？那不是我老丈人了。什么意思？我离了。真的假的？我骗你干嘛？净身出户。难怪你身无分文，跑过来跟我借钱，还在这儿摆起地摊卖炒饭呢。哎，别说这些了。对了，我卫生证办下来了吗？你还说呢？那边说你得带身份证去一趟。我那天出来结，什么都没带。那你得回秦家一趟才行。哎，行吧。岳父气呼呼地回到秦家，一巴掌拍在了桌子上。闻声，岳母和秦如走进了客厅。又怎么了？气死我了！你出去吃个饭，哪来这么大的气性？你们知道吗？我在镇上看到傻猪了。傻猪？他在干嘛？他住在市集旁边的公厕，喝厕所的水，在市集的垃圾堆里翻东西吃。这么惨吗？哈哈。对，我就好心好意给他个台阶下，叫他回家来。你猜那个白眼狼怎么说？怎么说？他叫我去死。不可能。怎么不可能？爸，傻猪在我们家5年多，一直都是窝窝囊囊的，怎么敢说这话？你觉得我在骗你？不是，小茹，你不是一直说傻猪被你手拿把掐吗？对呀，现在怎么变成这样了？爸妈，他估计是干活干累了，有点憋得慌。你们放心，等他吃了2天苦，就会想通了。对，他现在在外面当乞丐，哪里受得了？说不定过2天就会回来了。过2天，我们等得了，地里的玉米可等不了。那我去把他找回来。不行，那不行，你现在过去，他还以为我们秦家离不了他傻猪呢。对，不能低头，不然他以后岂不是要反了天？那怎么办？他是你老公，你以前是怎么拿捏他的？现在不会了吗？我懂了，他以前最疼我了，跟狗一样。我去市集溜一圈，他看到我就会受不了，主动跑过来跟我认错的。对，你别去找他，假装路过就行。千万别让他以为你去找他。爸，你放心，一个傻猪逃不出我手掌心。傻猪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回来拿下身份证。秦如回房化妆抹口红，然后换了一身自认为很性感的衣服，照了镜子美滋滋，真美。我勾勾手指，傻猪都要跪下来给我磕头道歉。秦如刚走到院子里，就迎面碰到傻猪。傻猪！秦如看到傻猪，吓了一跳。傻猪，大晚上的，你要吓死人吗？做什么亏心事了？这么心虚？你怎么敢这么跟我说话？大晚上的穿成这样，要出去找男人啊？我找男人又怎样？也对，咱们都离婚了，我也管不着，你爱咋咋地。你不是说再也不回我们秦家了吗？
现在又怎么屁颠屁颠回来了？你就别装了，我爸都告诉我了。他都跟你说了什么？他说你这几天都混成乞丐了，吃睡在市集上的厕所，在垃圾堆里的扒拉吃的。他放屁！行了吧，傻柱，你混不下去就回来吧。不管怎样，只要你踏实干活，秦家总有你一口吃的。呵呵。只不过你可别上我的床，我嫌脏。谁稀罕？傻柱别装了，你不就是尝我身子吗？懒得跟你说。行了，傻柱，你既然回来了，就管好你这张嘴，不要顶撞我爸妈。回来就老老实实干活。我回来拿东西的。回来就回来，还不好意思？死鸭子真嘴硬。不是理，傻柱在收拾东西，其实就是2件破烂衣服。你是在外面混不下去了，回来偷钱的对吧？家里都是你妈管钱，你这里有钱吗？衣服也别拿，都是拿我家的钱买的。行，我不拿。我烧了也不给你。我的身份证呢？自己找，我怎么知道？哼，你就别装模作样了。在哪呢？你明明是在外面混不下去了，这才跑回来的，现在又磨磨蹭蹭，摆明了就是想要赖着不想走。我身份证在哪？你自己的身份证放哪里，自己不知道？算了，自己找。行了，别找借口了，只要你连夜去把家里的玉米全部都给我收了，我就让你上床，行了吧？呵呵。傻柱，你别给脸不要脸。找到了。傻柱找到身份证，直接起身离开，这下倒是引起了秦如的疑惑。难道傻柱真的只是回来找身份证？傻柱啊傻柱，你还知道回来啊？混不下去了吧？我早就说了，你一定会回来的。咦，一股厕所的味道，把整个家都给熏臭了。早回来不就得了，还跑去当乞丐，丢死人！丢人！傻柱，我们都已经给你台阶下了，你要是再继续闹下去，可别怪我们让小茹真跟你离婚。对，我们是看在你这些年还算老实孝顺的份上，才愿意给你机会的。要是换了别的人家，信不信不让你进这个门？呵，真自信。那可不是，你没钱没本事，我们还让小茹嫁给你，天底下哪有这样的美事？我们供你吃，供你喝，还变成我们的不是了。呵呵，行了，知道错了，那就改正。地里的玉米都快烂掉了，闹成这样都是因为你，赶紧的连夜去把玉米收了，要不然我饶不了你。你们家大女婿最有本事，干嘛不让他来干？你能跟大茂比吗？他什么身份？你什么身份？多大个人搞不清自己状况吗？行了，都厚着脸皮回来了，还装什么呢？赶紧干活去！傻柱把工具直接丢了，哐当一声砸在地上，岳父岳母都懵了。看见这一幕的秦如气得脸都发青了。谁说我回来是帮你们干活的？傻柱推开岳母，将工具扔地上了。傻柱，你是要造反吗？混账东西，你到底要干嘛？你不是回来收玉米的，现在又闹什么？傻柱，你走，走了就永远都别回来。你们这一家人真的是无可救药。傻柱懒得理这一家人，直接出门离开。走了。他凭什么啊？宁愿去外面当乞丐，丢人显眼，都不想回来。小茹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对呀，你们刚才在房间里面到底聊了些什么？没什么啊。不可能，他明明都受不了回来了，怎么突然又要走？大晚上的穿成这样，是要出去找男人啊？我找男人又怎样？我知道了，刚才他进门看我穿这一身，以为我外面有人了。你大晚上的穿成这样，成何体统？爸，你不是让我去镇上路过吗？我寻思穿好一点。行了，老头子，这事也不怪小茹，都是傻柱那王八蛋的错。我要不要去跟他解释一下？解释什么？这种没钱没本事、脾气还大的废物女婿，不要也罢。那地里的玉米，我就不信没有他和傻柱，我们还收不了这个玉米了。咱们自己干。傻柱刚走进王小娥办公室，王小娥就给了他一份证件。给你的卫生证。这么快？对，我厉害吧？必须的。对了，有件事情想求你。又借钱？不是，你知道收割机吗？知道啊，隔壁县据说已经用上了。那你有没有买二手收割机的路子？怎么，你想买？对，你上次跟我讲的事情，我考虑了，卖炒饭呢，确实赚钱，但太累了，得想点别的法子。买收割机？对，我们县没有收割机，又有大量的收割需求，现在农村人手很紧，如果我能趁着这段窗口期买台收割机，一定能赚一大笔钱。傻柱啊傻柱，看不出来啊？什么？看不出来，你脑子挺活的啊，这点子你怎么想到的？还得多亏了我那不讲理的前妻一家呢。怎么样，你也觉得行？太行了，不过你手里的钱够不？买台二手的应该可以。那你集市上的炒饭摊子呢？你表弟很聪明，学的差不多了，这段时间先让他顶一顶，我给他分红就是了。可以啊，成资本家了。收玉米怎么会这么累啊？你才干了多久啊？怎么又歇了？我也是刚坐下。你让我坐一下，不行，我喘不过气来了。快让开！你爸别是肺病又发作了。秦如赶忙爬起来，让父亲坐下。父亲坐在秸秆堆上，不断的喘粗气，面红耳赤。叫你别抽烟，你就不听。这跟抽烟有什么关系？我都多少年没有下地干活了，这不是要我老头子的命吗？都怪傻柱那个白眼狼，要不是他，大家至于弄成这样吗？对，都怪他，一天天的发什么疯？也怪你，他昨天都回来了，你还把他给气走了。妈，怎么能怪我呢？明明是……行了，别吵了，留点力气干活吧。小茹，你是年轻人，多干点。
爸，不是我不干，真的是干不动。我看你就是懒。秦如被骂得想哭，到了箩筐里的10几个玉米，刚拿起筐，腿就软了，摔倒在地。这么多玉米，傻猪以前是怎么收完的啊？又开始装了。妈，我没有。行了，他从小娇生惯养的，哪干得了这活？你给大茂打电话没？打了啊，他说他会处理。都这点了，怎么还没来？这是秦守才秦家的玉米地吗？我们是徐总叫过来收玉米的。嘿，还得是我大女婿有本事。这里还有那里，这几块地都是我家的。好的，老板。2个帮工拿着镰刀和箩筐去地里干活了。大茂这女婿真的没得说。对，我昨天就跟他提了一嘴，这不马上就叫人过来帮忙了。比起傻柱那个废物，简直强太多。那能比吗？大茂是在城里开建筑公司的，管几10号人呢，那可是大老板。他傻柱，没钱没本事，脾气还挺大。对，小茹，照我说，你跟傻柱离了也挺好的。对呀，回头叫你姐夫帮忙介绍介绍，再找一个像他那样的女婿，以后咱家玉米都不用自己收了。对，那白眼狼要是敢再来找你，可不许理他，听到没？对，想想他昨天那副嘴脸，你要敢再理他，我打断你的腿。知道了，你可长点记性吧。爸妈，你们放心，就算是傻猪跪下来求我，我也不会犹豫一下。2个帮工搬着一大箩筐的玉米放在地上。2位师傅，喝水，喝水。老板，水我们就不喝了，有个事情想跟您确定一下。对，什么事？尽管说。咱们今天的工钱，要不然先给结一下。什么？还要钱？2个帮工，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也很震惊。老板，我们都是汗珠8瓣，卖力气挣口吃的，谁家干活不要钱？对啊，老板，做人可不能这样。我不是说不给钱，是谁叫你们过来干活的？城里建筑公司的徐大茂徐总啊。徐大茂是我大女婿，他叫你们过来干活，没给你们工钱吗？没提这事啊。不可能啊，大茂还能差你们这点钱？老板可不能瞎说啊。对，我们是卖苦力的粗人，不是骗子。谁要是骗你，生儿子没屁眼。不是这回事，我先打电话问问我女婿。岳父拿起电话给大女婿打过去。谁呀？真讨厌！我那老丈人。哎呦，你不是要跟那黄脸婆掰了吗？接什么接？这不是还没离吗？爸，怎么了？大茂，你请的帮工到了，他们怎么说没给钱呢？什么？下面的人怎么办的事？哎，大茂。爸，你放心，这件事情我一定帮你搞定。这钱，爸，你别着急啊，我找人帮你处理。哎，我这里有个电话进来，是设计院的领导，我先接待一下。怎么又挂了？怎么又挂了？这个死老头子，他叫我帮忙，我也帮了，人都给他请过去了，工钱还想让我出，咋不抠死他？当你傻子吗？他欺负跑了傻猪那老实人，现在又想来压榨我，我是那么好欺负的吗？那肯定不是。老子这次让他得逞了，说不定以后他家那点破事不要来找我。肯定啊。想让我成为第2个傻猪？嘿，没门！哎，喂，怎么样？大茂怎么说？给我挂了。不可能啊，大茂这孩子一向很懂礼貌的。他说设计院有个电话进来，说要接待一下。这就对了，咱们这好女婿，几10号人管着，一单生意几万、几10万，哪里有空管你这点小事？那我这儿怎么办？不行，我再给他打。你干嘛？人家大茂忙大生意呢，你要是给他毁了，就算大茂孝顺不怪你，不得怪大你啊！你这人怎么拎不清呢？那这边怎么办？2位师傅，你们这一天得开多少钱？1人1天500。什么？500？别人都100，凭什么你们开500？徐总答应我们的就是这个价。岳父心疼的直抽抽。他真给你们开这个价？对呀，你们这么远，不开这价我们能来？我这种1年的玉米都赚不了多少钱，给你们开这价，我1年白种了。老板，你这什么意思？哎，大茂这孩子啥都好，就是花钱大手大脚的。他一大老板，能操心你这点事都已经够孝顺了，还想他咋样？这老板到底还要不要干了？对啊，接着会儿也要算工钱的。不干了，我们自己干。不干可以，把来回的路费还有刚才我们干的那些活钱给我们结了。对，不能让我们白来一趟。多少？不讹你，加一起1人给200吧。这么多？给不给？不给我们就去村里闹，说你有这么有钱的女婿，还要扣我们的苦力钱。给。爸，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自己干啊！秦如走进自己的房间，脚步踉跄的走到了床前。小茹，你不洗澡了啊？妈，我太累了，歇一下。秦如像条狗一样躺在床上，眼睛发直。收玉米怎么会这么累？傻猪以前怎么就不累呢？我们3个人今天忙了一天，还有那2个帮工收了几筐，才收了这么一点。以前傻猪一个人都比我们收得多。傻猪干着呢，等我打完这一圈就去帮你。好嘞，姐夫，我去帮傻猪。傻猪壮得跟牛一样，有的是力气脸。对呀，大茂，你好不容易回来一趟，安心在这里打麻将，地里的活有傻住呢。对呀，你一走3缺1。就是，姐夫你可不许走。行，再陪你们打2圈。
傻柱，怎么才回来？我们都饿死了。哦，我马上去做饭。傻柱，你怎么又不洗澡就睡觉？臭死了！小茹，我太累了，歇一下。滚地上睡去。心如猛然睁开眼睛，忽然觉得有些愧疚。傻柱，你要是肯回来，低头认错，我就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傻柱，收割机到了，相关手续也已经办好了，你打算从哪里开始做？做熟不做生，先从秦家村开始。小茹，大姐，你怎么来了？这2天家里不是在收玉米吗？我趁着周末过来看看。是姐夫叫你来的吧？他在哪儿呢？他公司忙啊。姐夫不来，我们怎么收啊？你先起来吧。真不是我懒，昨天累死我了都。小兵，大茂怎么没跟你一起过来？爸，他这几天也不知道忙什么，家都没有回来。怎么会这样？大茂忙事业，不也是为了这个家吗？可是他昨天答应我，一定帮我搞定。大茂既然都这么说了，那肯定是都安排好了啊。徐大茂，不可能吧？还是姐夫靠谱。比起傻猪，大茂肯定靠谱1万倍。回头让你姐夫帮你介绍一个像他那样的，我们家就轻松了。对呀，大姐，你帮我跟姐夫说说啊。不是这样的，你们误会了。老秦，你女婿开着收割机来了。村民老杨骑着摩托车在院门口招呼。老杨，你可不能跟我开玩笑啊！开什么玩笑？你女婿都开着收割机进村了。真的太好了。好你个老秦，你找一个好女婿啊！收割机，这可是咱们全县第1台，出大风头了。嘿嘿，那可是我女婿，有本事很正常。我先过去了，还对下单。大茂啊大茂，太跟我争脸面了。对呀，杨叔都说了，那可是咱们县第1台收割机。对，第1台。要不还得是咱们大女婿啊！听说那收割机1台能顶几10个人，一天1-2百亩地呢。有了这个，我们再也不用辛苦收玉米了。大妮，还得是你老公争气啊！爸妈，杨叔说的，有没有可能是傻猪？你说什么胡话呢？对呀，傻猪那个废物开收割机进村，你是要笑死我吗？别说了，快去村口迎接咱们家的好女婿。我先来的，先给我家哥。我先交钱给我家哥。咱们可是邻居，给我家哥。一个个来，别着急。还邻居呢？那可是我女婿，肯定是第1个给我家哥。对，大茂，我们来了。对，先给家里哥。什么大茂？这是我柱子哥。什么？看到傻柱，秦家人都傻眼了。不是大茂，怎么是他？傻柱。老杨，你说我那开收割机的女婿不是大茂，是傻猪。大茂不是在城里吗？肯定是傻猪啊！老秦，快给你好女婿说说，让他给我插个队，不然我的玉米就要烂地里了。我知道了。什么？傻猪这小子嘴是挺硬，但心里还想着咱们秦家呢。这不是开着收割机过来道歉了吗？哦，我懂了，他这是要支棱一回，想找个台阶下呢。小茹，看在他开着收割机的份上，你去跟他说这事算了。傻柱，爸妈说原谅你了。什么？爸妈说原谅你了，赶紧开车去把咱家玉米地给收了。你失忆了，咱俩都分了，我给你家收什么玉米？闪开，别耽误我做生意。什么？傻柱，你和秦茹离婚了？秦家是不是傻，放走你这么一个好女婿？老秦，你糊涂啊？对呀，脑子里想啥呢？面对众人的指指点点，秦家人都懵了，又气又怒。开展！气死我了，气死我了！傻猪这王八蛋，白眼狼，害得我们家被全村笑话。对，狼心狗肺，目无尊长。要是没有秦家养着，傻猪这个废物早就饿死了。他哪里来的钱？对呀，他是不是藏钱了？妈，家里的钱不都在你手里吗？对呀。不对，他家里以前是做大席的，村里红白喜事都请他去帮忙，他一定是收了红包没有上交。那也没有几个钱啊。妈，他就是混不下去了，好去给人开收割机，起早贪黑，挣点苦力钱而已。原来是这样，他不是老板，做不了主。妈，那我们这儿怎么办？自己收还是去找傻猪？自己收怎么收？累死了。那还愣着干嘛？去找他。那这钱我们给，但得让他给我们打折，还有个插队，先给咱家收。秦茹找到正在玉米地旁边帮忙的大壮。打折插队。对，我知道傻猪是帮人打工的了，我们给钱，让他赶紧滚过来。柱子哥说了，不做你家生意。你说什么？村里的地都收完了，就剩下秦家的玉米孤零零。连本带利还你。可以啊，傻猪，这回没少赚。得亏你帮忙。不过这农忙季都要完了，想好接下来干什么没有？暂时没有，不行我继续回去当炒饭王呗。看看这个。这是什么？上面对县医院的内部食堂很不满意，想要换一个承包商，我帮你要了一张申请表。承包食堂？我不行吧？什么不行？你不是总跟我吹祖上是做御厨的吗？怎么现在就怂了？行，我去。那你可得好好准备一下，听说会有试菜比试，你可别掉链子了。放心，小小医院随便拿捏。妈，累死了，什么时候才到头啊？还不都怪你，让傻猪误会你找男人，不然能闹成这样。没有傻猪，姐夫不也行吗？
你姐夫做大生意的，最近忙着呢。爸，你可别吓我啊！爸，老头子，你怎么了？我不行了，全身都疼，叫傻柱那个废物过来，骑3轮车送我去医院。爸，你病糊涂了吗？傻柱被我们赶出门了。快给你大姐夫打电话。好。这又是谁啊？我小姨子，嘘，别说话。姐夫，爸病倒在玉米地了，你快来接我们。啊，我在外地出差，正在招标会上呢。那怎么办？你想想别的办法，先把爸送去医院，我忙完就过来。怎么样？姐夫他说他在外地出差，暂时回不来。那怎么办？我给你姐也发信息了，她说她打车过来也要好久呢。但爸这情况等不了啊，怎么办？都怪傻柱那白眼狼，你爸都是被气的，愣着干什么？去找村里人帮忙啊！好。马路旁，走在路上，焦急万分几人拦住了一辆车，车窗摇下是村里的老王哥。老王哥，师弟妹啊，怎么了？我爸昏倒在玉米地了，你能帮我送他去医院吗？真的啊，快上车。秦如上车，老王哥一边掉头一边询问：傻柱呢？他怎么不在？傻柱，我跟他离婚了啊。什么离婚了？对呀，他净身出户，离开我家了。下车。老王哥，你什么意思？我爹还在地里躺着呢，人命关天。谁爱救，反正我不救。老王哥，咱们是一个村子的，傻柱才是外人，你就为了一个外人跟我们这样？外人，自从傻柱来这，村里的婚丧嫁娶、红白喜事，哪一件傻柱不是忙前忙后？他勤劳抠呢。我爸过世，是傻柱从头到尾在操办，人都累垮了。这份情我一直都还记得，结果你们把他赶走了，还净身出户。老王哥，对不起，但我爸他真的很危险。滚！秦如狼狈的从车上下来，老王哥开着车离开。找到人没有？妈，你怎么去了这么久？人呢？你没去找？找了，他们都不肯帮忙。你放屁！你爸在村里威望高着呢，你是不是没跟他们说清楚？说了，可人家说之所以敬咱爸一尺，都是看傻柱面子。什么？岳母听到完全不相信，傻柱那个废物哪有什么面子？我说的是真的。你是不是听错了？别人是看在你姐夫徐大茂的面子吧？我没听错，他们骂爸是勤劳抠，说每一次村里有事都是傻柱忙前忙后，咱们家不但不管，还拖后腿。他傻柱做什么了？不就是炒几个菜，做点大席吗？你姐夫可是有钱有势，反正他们都不肯帮忙。一定是傻柱这个王八蛋，到处在外面泼我们脏水。要是给我见到他，我一定撕烂他的嘴。现在说这些都没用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妈，小茹，爸怎么样了？姐，你可来了。您好，请问是何宇柱先生吗？你的承包申请已经通过，今天要进行试菜环节，请你准时参加。好的，谢谢。病床上的岳父从昏迷中醒来，艰难地睁开眼睛，迷迷糊糊中瞧见傻柱在跟前伺候。傻柱，我尿急，快扶我去厕所。傻柱，爸，你醒了？爸，你看啥呢？没有，就你一个。对，姐把我们送到医院，然后回家取钱去了。妈刚才接到养老院电话，说外婆那边出了点事，刚走。什么事？说的不是很清楚。你姐夫呢？姐夫在外地开会，说出完差马上就来看你。哦，他也忙。爸，你怎么了？我想上厕所。爸，你先等等，我去找护士。秦如赶忙离开，岳父久等不来，憋得脸色通红，于是尝试着下床，但刚要走动，胸口闷疼，动弹不了。小茹办的什么事？怎么还不来啊？傻柱这小子虽然没本事，但照顾人还是有耐心的，小茹还真比不了。傻柱这狗东西还算有孝心，知道我住院了，赶紧就过来了。傻柱，这里，你愣着干嘛？赶紧扶我去厕所，我快憋不住了。扶你？当然啊，你不就是来照顾我的吗？赶紧，别等我骂你啊！扶你大爷！岳父被直接骂懵了。傻柱，你是不是疯了？我可是你老丈人。已经不是了。我知道你心里有气，但你误会小茹了。我没有误会。好啊，我看你是铁了心，对吧？哼，你真不是听到我住院了，特地来看我的。我有这么贱吗？哦，我懂了，你是收割机开不下去，跑来医院做护工了，对吧？你还真能猜，被我猜中了，对吧？你说你，好好的家里不待，跑来这里不是别人拉屎拉尿，你说你是不是贱？我服侍你就不是了，那是孝敬老人应该的。爸，看在你生病住院，我端屎端尿伺候你的份上，救救我！滚！何先生，试菜地点在4楼东边的小食堂。好，谢谢，以后不会了。傻柱离开，岳父又气又怒。这个畜生真是个养不熟的白眼狼。小茹怎么还不回来？岳父一哆嗦，瘫软在床，尿液从浸润的床单滴落在了地上。妈妈，这个爷爷尿床了，这么大的年纪还不知羞，哼，不知羞，不知羞。爸，这是我专门去医院小厨房亲自给你做的冬瓜猪肝汤，经费3余，你尝尝。又是这个汤，没油没盐的，难吃死了。爸，医生说你肺病很严重，得吃得清淡一点。医生说什么就是什么。
你瞧瞧你姐夫，我住院了，给我又送过来补品，再瞧瞧你这个哪里拿得出手？对不起，爸。傻住，傻住！爸，怎么了？你怎么睡得跟猪一样？我要上厕所，赶紧来扶我。好的，爸，你小心点。我以前是不是对傻柱太刁难了？这一次的试菜，我们请来了院长、卫生局和县里的分管领导王书记，请各位师傅本着营养、健康、美味的原则，做出物美价廉的菜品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这个小伙子看着怎么这么面熟，好像哪里见过。哦，上次在小娥办公室外面见过，就是他。傻住点少，王书记越看越喜欢。护工搀扶着岳父从厕所里出来，秦如和大姐把床单换了。爸，对不起。你到底怎么回事？出去找一个护工，半天没回来，害得我丢死人了。医院催着缴费，我被缠住走不开，还好大姐赶到了。辛苦你了。没事。还是你姐有用。还有你姐夫，虽然工作忙，但也还孝顺。每次我一住院，他不但拿来营养品，还帮忙缴了住院费。爸，住院费不是妈交的吗？不是啊。会不会是姐夫给交的？不错，还行。这个好，很好，确实不错。这太好吃了。我从未吃过这么好吃的病号饭，这厨艺绝了。第一轮的评美试菜环节和雨珠先生胜出。因为工作的关系，我先走了，好好干，加油！谢谢领导关心。第二轮是大众试菜环节，需要随机给医院的病人们测试进行评选，届时会综合2轮试菜成绩，选出医院食堂最终的承包商。请各位准备，加油！谢谢，加油！谢谢。小伙子，我记得你。领导，你认识我？认得，你来过我们医院好几次，每一次都是过来照顾一位老人的，对不对？是的，你对那老人特别好，整日整夜亲自陪同，端屎端尿不说，还给他专门定制了健康餐。没想到您记得，怎么不记得？你有时不够钱交住院费了，还去我们食堂炒菜还钱，你走了，还有人跟我们打听呢。您过誉了，人品好，主意好，我看好你，后面的大众试餐有没有信心？有。爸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大茂来了。爸，我刚下飞机，家都没回就赶过来了。没事，坐。爸，你的病情怎么样了？哎，都是老毛病了。爸就是干活干太累了，又给傻猪气的。对了，姐夫，爸这些年住院都是你交的费吗？什么？刚才我们对了一下，爸这几次住院，妈这没给钱，我也没有，不知道是谁给的。对呀，姐夫，是不是你偷偷交的？谁给的？肯定是傻猪那个冤大头给的呗。对，本想瞒着你们的。还得是我大女婿做好事不留名，比起傻猪那个白眼狼强太多了。哎，不值一提。徐大茂能干这事不像啊。15床的秦守才把后续费用交一下。什么？钱我们刚才不是交了吗？怎么还要交？刚才那个是检查的钱，现在还要交住院以及后续治疗的费用。这样啊？姐夫，大茂。什么？我没钱。什么？姐夫，怎么可能？大茂，你这……爸，我最近真的碰到难处了，工程款一直都没下来，所以这不是一直到处找关系吗？这样吗？爸，小卢，你看我以前有钱都不用你们说，自己就偷偷交了，这回真的是财务出了状况，手里不方便。也是，姐夫你辛苦了。不辛苦，不辛苦，这不都是为了这个家吗？小茹，给你妈打电话，让她赶紧回来交钱。好，我这就打。喂，小茹，怎么了？妈，医院这边要交钱，你能过来一下吗？你爸住院，不都是你姐夫给钱吗？妈，一时半会说不清楚，你什么时候回来？你外婆这边有点麻烦，晚一点吧。你妈怎么说？妈说外婆那边有点事，晚一点回来。喂，什么？真的吗？我马上就来。爸，我那边有个老板有好消息了，我先过去，说不定能汇款。到底谁交钱？大妮，你手里有钱吗？爸，大茂不让我管钱。试餐了，那你们就晚点交吧，先吃饭。试餐是什么意思？医院之前的食堂又贵又难吃，所以上面决定通过试吃评选的方式更换食堂承包商。免费的吗？对，听说来了3家免费试餐，然后通过打分确定。承包医院食堂啊，这得有多赚钱啊？肯定赚钱啊！我们医院医生护士加上病人，一年至少几百万。几百万？天啊！不知道什么人能够拿下这么大的生意。除了厨艺好、实力强，而且还得有身份、有背景，要不然连入选的资格都没有。那肯定是我们高攀不起的人物。我有个内部消息，偷偷跟你们说，这里面有一车是医院以前公认的食神做的，去晚了拿不着。我跟你去拿。就是这个。给我一个。给你。怎么只有一盒？只有病人才能试餐。爸，你先吃，我和小茹等会出去吃。好。岳父拿起汤勺，咬了一口，眼睛一瞪。爸，
这是我专门去医院小厨房亲自给你做的冬瓜猪肝汤，经费散瘀，你尝尝。这是傻柱的手艺。爸，你糊涂了，傻柱咋可能有这本事？真的是，这味道也就傻柱做得出来。难道护士口中那个能够承包这个三甲医院食堂的供应商，就是咱们家的傻柱？不可能，傻柱厨艺很好啊，怎么不可能？会做饭算什么本事？姐，你没听护士说吗？承包这食堂得有钱有势，有身份有背景。他傻柱这样的哪一样？说的也是，不过我刚才还看到傻柱了。他来干嘛？好像是混不下去了，来医院当护工。这个狗东西，好好的家里不带，非要来给人端屎端尿，伺候人。爸，你真的确定傻柱是过来当护工的？那倒没有，说不定真的是傻柱来承包呢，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不能吧？去看看也没事。好，我倒要看看那个废物到底在干嘛。阿姨，刚才是菜的公司人呢？人走了，真没礼貌，不像刚才那个小伙子，大老板还帮我带垃圾袋。请问刚才是菜的公司人员，你有看到吗？什么是菜？我不知道啊。谢谢。好漂亮的小妞。秦如追出，瞧见了王小娥表弟以及穿着厨师服的一个男人，上了皮卡。站住！秦如过去将人叫住，王小娥表弟和那人转过头来，却发现并不是，是厨师乙。你有事？没有，认错人了，对不起。没事。我就说嘛，傻柱这个废物，怎么可能？大姐又唬我。你说谁是废物？秦如转身看到穿着长服的傻柱站在身后，手里拿着一个垃圾袋。傻柱？对，是我。怎么了？你在这里干嘛？你说我在干嘛？爸说的没错，你真在这里当护工，真不嫌丢人。呵，我跟你无话可说。傻柱无可奈何的摇头，朝着旁边走开。秦如看着傻柱，脑海开始闪回。你回来吧。回来？对，只要你跟我道歉，然后还跟以前一样踏实懂事，我就原谅你。神经病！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肯回来？我回去了，你愿意下地种田、洗衣做饭、当牛做马，没有任何怨言。啊？为什么要我做？对呀，凭什么我做呢？你是男人啊，这些活不应该男人干嘛？那你身为女人又应该干什么呢？我打住你这个王八蛋，你让我怎么在村子里做人啊？1个月也马上到了，咱们民政局见吧。傻住你个王八蛋，离就离。怎么样？基本确定了，意向书都签了，就等公司登记完，然后签约会了。我问的不是这个。都看到了。我又不是瞎子，怎么真不回去了？我对他早就死心了。什么时候？妈，看在我忙里忙外、当牛做马的份上，救救我！呸！谁是你妈？上辈子吧。神神叨叨的，我告诉你啊，就算离了，也得给我好好工作，别去祸害人家姑娘啊。资本家啊你！对，我可是投了钱的。那我退了，我可不想再给人当牛做马了。你敢？什么？这个月没交钱？对，之前每个月都会有一个年轻人过来交钱，还陪着老年痴呆的马婆婆聊天。年轻人？马婆婆特别喜欢他。这个月他没来过，马婆婆就一直闹着要见孙女婿，还动不动摔东西。什么孙女婿？我们也是被马婆婆闹得没办法了，所以才找的你。你等等，我打个电话。姐怎么了？弟，你那边最近有人来养老院了，这里怎么说有个孙女婿老来看咱妈。孙女婿？我生了2个儿子，哪有什么女儿啊？对呀，我也奇怪。对了，妈在养老院，这个月的费用没交。费用？什么费用？妈那边不都是你在负责吗？我负责？你的意思是你从来没管过？管什么管？我下面2个讨债鬼呢，哪里管得了那老东西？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王八蛋，白眼狼。阿姨，你这……你等等，应该是我大女婿，我现在打给他。无良包工头，还我血汗钱！老板，那帮工人又来闹事了。你去跟他们说，我款子马上到了，就这2天。好。妈，怎么了？大茂，你那边怎么这么吵？我工地上的。妈，什么事你说？是这样的，我妈，也就是你外婆，她不是住在养老院吗？她每个月的费用是不是你在帮忙交啊？养老院？妈的，又是傻猪你的冤大头吧，净给我惹事。对，是我，怎么了？是这样的，你外婆很想你，想见你，你能不能来一趟养老院啊？这样啊，妈，我现在在工地，应付上面审查呢，等我回头有空了再过去啊。可是你外婆闹得厉害啊。妈，我这里信号不好，先挂了。大茂这孩子以前不这样啊，现在怎么回事？马大妈，你看。你等等，我想想啊，不对啊，难道那人不是大茂，而是傻猪那个废物？请问那个年轻人大概长啥样？你知道不？这个要问照顾你母亲的护工，可能最清楚。好，请问之前每个月都来看我妈的年轻人叫做什么名字？这个我不知道啊。那他长什么样呢？高高瘦瘦的，很热情，对我们也挺好，对待老人特别有耐心。还有呢？他说是你女婿。具体长什么样？
你还记得吗？这个不太清楚了，你不行问一下老太太呗，她说不定还认得。对哦。岳母拿出自己的手机，找出了傻柱与秦如的结婚照。妈，孙女婿，孙女婿。妈，我问你，你还记得你孙女婿长什么样吗？记得呢。妈，你看看是不是这个人？这个。妈，你仔细看看，就是他。怎么可能？妈，你仔细看，认得不？我孙女。那这个呢？这男的，我孙女。妈，这是你外孙女。外孙女。岳母回头找护工，没看到人，叹气离开。外孙女婿。你们这有监控吗？我想查一下那个年轻人到底是谁。最近的只有7天，更多的需要申请。此时岳母手机铃声响了，是秦如打来的。喂，妈，你还没回来吗？医院又催我们缴费了。好，我马上回来。那就拜托了。好，我们确定了，会第一时间通知你的。听说公司的营业执照已经办下来了，给你。盛世餐饮，这名字不错，霸气，对吧？我就说比你那个傻猪餐饮强多了。都行。何先生，经过院方和相关领导的决议，现在已经确定您的盛世餐饮为我院食堂承包商，签约仪式将于1周后的丽晶大酒店举行。好，我一定准时参加。老板，现在不但工人讨要工资，高利贷也上门了，怎么办？我有主意了。小茹，怎么了？姐夫，今天爸出院，你能来接我们吗？必须的，马上到。大茂，你公司怎么样了？没事了，正常了。还得是大茂你有本事，不像傻猪那个废物。妈，还不让说了？你看看你姐夫，公司这么忙，还亲自来接你爸出院，他傻住呢。还买了这么多好烟好酒。爸妈，别说了，我们都要离了。这不还没离呢。爸妈，没事，回头我再给小茹介绍个好的。大茂，你可不许哄我，现在就给介绍。对。还别说，我这里正好有一个是医院保安部的副主任，家里有钱有势，马上就要扶正。主任啊，挺大的官。那感情好。小茹，去集市上给你姐夫买俩好菜。老头子，你刚出院，少喝点。我是肺病，又不是胃病，喝死你得了。岳母生气出门，姐夫继续灌岳父，岳父快醉了。爸，这是出院确认书，你签一下。都回家了，还要签？爸，我能骗你吗？岳父醉醺醺的，手指沾了印泥，朝着文件按去。果然在这2个老不死的，对我真没放心。老大，把这个尽管处理，拿去还账。刚才那边回话了，说这个最近不好出手，可能要等几天。没事，我会想办法拖住这边。好。秦如拎着打包盒回来，看到姐夫上车。姐夫，我菜买回来了，你要走？对，城里有点事。黄科长，你说的那个美女，我找到了。老徐，真的假的？到我家谈。你说的那个美女，就是你小姨子？对，是我小姨子，而且刚离婚。那快介绍给我晚2天啊。晚没问题，但我那个工程的款子，王少你爸那边什么时候能批了给我？不是我爸卡你，实在是你做的工程偷工减料太严重了，批不了。当初拿钱，大家都是分了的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不是，王少这样好不好？我把我小姨子介绍给你认识，你随便玩，回头让你爸高抬贵手。行。姐夫送了黄勇出门，回屋喝了一口水，瞧见卧室门口大姐站在那儿。你怎么在这里？徐大茂，你这个混蛋！秦兵挥拳被反殴，徐大茂将他绑住，嘴给堵上，还把手机收了。你要敢坏了我的好事，我弄死你全家！再见。黄科长再见。黄勇上了一辆宝马离开，岳父岳母从角落跑了出来。开宝马啊，条件真不错，人也挺好。小茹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还行，就是油嘴滑舌的，还喜欢动手动脚。那是人家看上你了，才主动表现。对呀，你都2婚了，嫌弃什么？人家小黄条件真不错，家里有房有车，有钱有势，自己还是个科长，不比傻柱强1万倍。不止呢，小黄说了，要是结婚，他给20万彩礼。什么20万？真的呀，太好了，傻妮子，还不赶快谢谢你姐夫？对呀，给你找了这么好一对象，都是应该的。谢谢姐夫。对了，姐夫，我姐怎么打不通电话啊？她最近下乡，信号不太好。怎么还没来？我以为你不来了呢。秦如欲言又止。我们不来，那不是便宜你这个废物了？对，你这个白眼狼，想什么没事呢？不是就好。嘿，你小子还都起来了，真以为小茹离了你就伤心难过？错。你知道吗？我们小茹又找了一个。人家不但有车有房有权有势，而且还是当官的。最重要的是，人家说要是结婚就给20万彩礼。20万？你呢？想想你当初那穷酸样。小茹差点就要被你耽误了一辈子。那挺好，走吧。等等，你难道一点留恋都没有吗？没有。
傻柱离开，秦家人来到马路前，王勇开着宝马过来，下车。叔叔、阿姨、小茹，弄完了。对，阿勇你太客气了，还特地过来接我们。对呀，辛苦你了。叔叔、阿姨，本来应该送你们回去的，但我这边临时接到任务，医院食堂承包的签约仪式在丽晶大酒店举行，我需要过去镇场。签约仪式啊，一听就很厉害。那我们自己回去。对了，你带小茹去呗。对呀，去见一见世面。小茹，你愿意去吗？秦如有些犹豫。这次要是能带着秦如见识一下，说不定今晚就能把她拿下，吃下这块好肉。我去，方便吗？放心，我可是医院的中高层，会场秩序都归我管，一句话的事。对呀，阿勇真有本事。说不定以后医院都归阿勇管呢。不出10年，不5年，你们就可以叫我黄院长了。好吧，我去。赶紧上车吧。对，我们自己坐班车回家。秦如跟着黄勇上楼。黄科长。黄勇领着秦如来到一个桌子前。小茹，你先在这里待会儿，我去指导一下工作，马上回来。好啊。黄勇离开，秦如听到旁边有人对话。听说了吗？这次签约的何先生不但实力强，而且背景深厚。对，何先生太厉害了。何先生，岳父岳母走回家里，看到一帮小混混将家里的东西扔出，然后在门上贴封条。你们干什么？你们是什么人？为什么跑到我家来了？这是你家？对呀，你们这是在干嘛？你老公已经将你家的房子和地都卖给我们公司了。老头子，你卖的？不可能，怎么可能？白纸黑字，你们不会打算不认账吧？老头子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你们这些强盗，滚出我家！对，不然我们报警了。妈的，敬酒不吃吃罚酒，给我打！小混混一拥而上，拳打脚踢。徐家卧室，一身是伤的大姐终于挣开绳索，将嘴里的布拔了下来。大姐挣扎着来到座机旁边，开始拨号，结果没电。出门拦住了一辆出租车，岳父岳母被打得鼻青脸肿，扔在路边。远处有人指指点点看笑话，却不上前。小混混将家里的铺盖细软扔在两人头上，然后把门给锁了。两个老东西，拿了东西赶紧滚！这房子已经归我们公司了，你敢进去，就算强闯民宅，打死都不犯法。小混混们骑着摩托扬长而去。老头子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不知道啊。爸妈，这是怎么了？啊，这是出院确认书，你签一下。是徐大茂。关大茂那孩子什么事？就是上次他接我出院那一次，把我灌醉了，让我签了个什么书？不可能，大茂多好的女婿啊！你说什么胡话呢？是真的。什么？徐大茂公司因为偷工减料、假冒伪劣出事了，高利贷一直在催债，所以他骗我签字，拿我们家抵债。不可能的，大茂不会这么做。徐大茂就是个畜生，什么事都做得出来。这是他打的？对，有的是以前的，这些是新的。怎么会这样？他为了过关，拿小妹去讨好一个姓黄的，被我听到了，就把我打昏，捆了好几天，我好不容易才逃出来的。畜生啊，枉我那么相信他。你说的姓黄的是叫黄勇吗？对，就叫黄勇。对了，小妹呢？坏了，你小妹跟那姓黄的走了。赶快给小妹打电话。接啊，快接啊！会场里，桌上手机响起，远处的秦如在问人。黄勇走了过来，看了一眼电话。老子今晚要吃肉，谁也挡不住。秦如转了一圈，回来时碰到过来讨关系的姐夫。姐夫，小茹，你也在这里呢。姐夫，我刚才听他们说，今天跟医院签承包合约的老板姓何，你说会不会是傻柱？你是不是疯了？不是，我就觉得不对劲。说什么呢？我们说跟医院签约的承包公司是哪路神仙呢？听说是了不得的大公司，院里的领导对他们老板非常欣赏，而且据说上面还有通天的关系。小黄在，领导叫我呢，我先过去。皇上，我的工程款。急什么？回来跟你说。听到没？人家是大公司，老板深受院里的领导欣赏，而且还手眼通天。这，你说傻猪那个废物哪一点符合？也对。傻柱和王小娥表弟来到了会场门口。柱哥，我表姐应该过来了，我去找她拿证件和印章。好，我先进去。傻柱，他怎么来了？小茹、黄勇还有徐大茂那个混蛋都联系不上，怎么办？去那个会场，他们一定在那。爸，借你手机给我一下。干嘛？徐大茂那个混蛋这么对我们家，我要让他付出代价。傻柱走进会场，被姐夫和秦如拦住了。傻柱，站住！你们怎么会在这？我承接过医院的工程，小茹男朋友是院方高层，在这很正常。你什么身份？敢进这儿来？男朋友？是。怎么？我早就说小茹嫁给你可惜了。你看一离婚就找了个有钱有势的，挺好。傻柱继续往前走，却被姐夫拦住。说你呢，还往前走。怎么了？这小子是小茹前夫，过来捣乱的。前夫？愣着干嘛？把人赶走。保安小跑过来，把傻柱拦住。赶紧把他赶走。是。今天是签约会，你们确定要把签约方赶走？签约方？你想说你是盛世餐饮的老板？对，
我就是盛世餐饮的老板何宇柱。你一个刚刚为秦家扫地出门的窝囊废、臭屌丝，口出什么狂言？傻柱，你赶紧走，别丢人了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打出去。是。保安抓住傻柱的双手，即将动手。王小娥带着表弟以及几个身穿厨师衣服的人员走进会场。我看谁敢。王主任，王科长。小娥，你怎么来了？别这么叫我，我跟你很熟了。是我啊，县医院小黄。过年时我和我爸还去王书记家里拜访过呢。哼，何宇柱先生是盛世餐饮的老板，你们谁敢赶他出去？什么？他就是盛世餐饮的老板？看着不像啊。真的假的？我记得你是傻柱的高中同学。高中同学？你一定是看不过眼，过来帮傻柱骗人的。呵，小娥，开玩笑也要有一个限度。今天这次签约会，上面相当重视，除了院领导，还有卫生局和县里的领导，你爸王书记也要来。我知道。这样的大场面，你跑出来给一个高中同学撑场骗人，过分了。对啊，傻柱，你赶紧走吧，免得连累你同学受处分。徐大茂，我有没有说过，见你一次打你一次？这么多人，你敢？我敢。徐大茂，你个挨千刀的王八蛋，老子跟你拼了！别拦我，我要杀了徐大茂这个畜生！叔叔阿姨，你们是不是误会了？误会？徐大茂把我灌醉，然后把我家里的房子和地都给抵押给高利贷，我们都被赶出门了。什么？黄永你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跟徐大茂狼狈为奸，就为了我家小茹的身子。真的？跟我没关系啊，都是徐大茂指使的。秦如气得几乎要晕倒，姐夫想要逃走，却被王小娥的厨师给拦住。不是这样的，跟我没关系。不是你是谁？是他，是傻柱。对，他把你们家产卖了，才开了这么大的公司。早就离开秦家了，你还想拖我下水？徐大茂，我已经报警，还把你所有的罪证都交给警方了，你就等着法律的制裁吧。啊，老婆，你不能这样啊！我做了这么多，都是为了我们这个家。你放屁！爸，你每次住院都是我交的钱啊，饶了我吧。我不信。妈，对外婆住养老院的钱都是我在交。刘主任怎么了？啊，是他。对，我们已经查找了记录，那个年轻人就是你的二女婿何宇柱。知道了，你这个骗子，根本不是你这个畜生。完了，怎么回事？某位工作人员过去，在院长旁边低声说话。混账！院长，对不起，我没有管好秩序。你被停职了。你来我们医院住过好几次院，我记得你。领导，你记得我啊？主要是何先生，每一次他都在忙前忙后照顾你，住院费不够，他就去医院食堂帮忙给你凑钱。什么？是傻柱帮我交的住院费？不然呢？没想到人品这么好的女婿，竟然被你们赶走了。你们呀，徐大茂，你不是说你交的住院费吗？哈哈哈，我说什么你就信啊？真不是。天啊！徐大茂，你这个骗子，死骗子！哈哈哈，对，我是骗子。但你们这一家有一个算一个，也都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你说什么？不是吗？你们说我骗你，可你们为什么会信？那是因为你花言巧语，蒙蔽了我们。放屁！说我骗人，傻柱在你们秦家老老实实当牛做马，辛苦了5年，你们是一点都看不见吗？你们不是看不到，是不愿意看，不愿意想，不愿意承认傻柱为你们秦家做的贡献。没有，因为只有这样，你们才可以心安理得，把傻柱当狗一样使唤，不会有半点心理负担。不是这样的。这两个老畜生单纯只是坏，但你作为傻柱的媳妇是又坏又蠢。我作为媳妇，你不但不帮自己丈夫说话，还反过来欺辱傻柱，难道不是蠢吗？够了，别说了。我就要说，你们天天喊傻柱废物，但事实上就是傻柱这个废物养起了你们整个秦家。岳父、岳母、秦如羞愧难当。傻柱有些动容，王小娥伸手拍了拍他的肩膀安慰。就是这样一个人，最后还被你们赶出秦家，落了个净身出户的下场。你们还指望我徐大茂当第二个傻柱？没门！徐大茂，你因为工程偷工减料、偷税漏税和其他不法勾当，现在对你依法传唤。黄勇，你和你父亲涉及徐大茂案，一并带走。徐大茂和黄勇垂头丧气的被警察带走，大姐也跟着去作证。傻柱，我们之前错怪你了，回来吧。对呀，之前都是我们误会你了，只要你肯回去，我们一家人好好过日子。是啊，你帮我交的住院费为什么不说？还有你外婆在养老院的费用和每个月都去陪她，怎么不说呢？回来吧，我们还是一家人。是啊，傻柱，你回来吧，我不会像以前那样对你了。请自重。傻柱，徐大茂虽然不是东西，但他刚才讲的话其实还是有道理的，对吧？傻柱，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肯原谅我们？我们已经没关系了，不需要原谅。不行，我们现在房子也没了，地也没了。对呀，你可不能不管我们啊！你们还要脸吗？害你们成这样的不是柱哥，而是徐大茂。傻柱，你怎么这么绝情？对呀，你和小茹好歹也做了5年夫妻，现在发达了，就一点旧情都不念了吗？傻柱，别打了！爸，看在你生病住院，我端屎端尿伺候你的份上，救救我！滚！妈，看在我忙里忙外当牛做马的份上，救救我！呸！谁是你妈？老婆，你相信我，我绝对不会干出这种事。滚！你做出这种恶心事，我要跟你离婚。你们走吧。什么？你居然敢赶我们走？
诸位，医院和何宇柱先生的盛世餐饮签约会马上开始了，请你离开会场，不要捣乱了。什么？盛世餐饮真的是傻柱的？不可能，不是说盛世餐饮实力雄厚吗？他傻柱哪里来的钱？对，傻柱你一定是从我们秦家偷钱了。你们放屁！朱哥是在世界上炒饭，白说秦家。他就是那个炒饭王。傻猪。对，后来朱哥又做了收割机，赚了一大笔。他不是被雇去开车收玉米的。我朱哥是老板，就连这次承包也是朱哥凭着实力征服了2国院方评委和大众评委才拿下的。那个食餐真是他做的。我朱哥一切都是凭着实力拿下的，跟你们家有什么关系？时间差不多了，卫生局和县里的领导估计也到了，清场了。傻柱，我们还是一家人，以后地里的活我都干，你骑我脑袋上都行。对呀，以后家务活都是我干，地板我都给你舔干净。傻柱，我以后不会不让你上床了，你以后都不用下床。别赶我们走啊！小何，恭喜你，都是大家帮忙，别谦虚。不过虽然你拿下了医院食堂的承包权，但如果跟上一家一样敷衍了事，越做越差，我们可要随时给你摘牌子。王书记，我跟你立下军令状，一定让全体医院职工以及病患家人满意。好，你要是干得不错，后面还有更多机会。我一定努力。傻柱，真不回秦家了？不回了。真的假的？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，利益凝聚不了家人，畸形的关系也不行。确实，只有相互理解、相互体谅，绝不内耗，共同进步，才能相亲相爱，走完一生。对，太对了。岳父、岳母和秦如失魂落魄地返回秦家，门口一堆村民看到这家人纷纷离开，没有一个招呼。三人来到门口的一堆衣服，被褥前，神情悲伤。你不要命了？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秦如看到旁边有几件破烂衣裳，过去拿起来，里面掉出了一本笔记。这是什么？日记。好像是。秦如翻开笔记，三人共同观看。我要和小茹结婚了，我这辈子一定要好好对她，尽最大的努力，让她成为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。傻柱，干着呢，等我打完这一圈就去帮你。好嘞，姐夫。傻柱，怎么才回来？我们都饿死了。哦，我马上去做饭。傻柱，你怎么又不洗澡就睡觉？臭死了！小茹，我太累了，歇一下。滚地上睡去。我妈死的时候交代我说，以后要把小茹的家人当家人，所以以后小茹她爸就是我亲爸。傻柱，去把地里的玉米收了。小茹他妈就是我亲妈。傻柱，赶紧去做饭。岳父和岳母动容。爸又生病住院了，他每次抽烟我都劝他，然后被他骂，希望他会改。不过现在还是得好好照顾他，争取早点出院。住院的钱又不够了，我不能让家里担心，我去医院食堂看看能不能打工赚住院费。小茹外婆越来越糊涂了，她年纪这么大了，我以后尽可能多抽出时间去看她。外婆的费用又要交了，还好村里人都大方，每次红白喜事请我做大席，红包都不少。傻柱，妈妈对不起你啊！好累啊，好累！小茹，爸妈，我和宇柱到底是不是你们的家人啊？我撑不住了，我后悔呀，我后悔呀！我不是人。很多年以后，秦家村的秦老抠和马老太每逢国庆都在思念自己的那个好女婿。